OK 的兄弟们，看我这台小火车，它竟然长了飞机的模样。我跟对向的这台车子，我们一起比个赛。它是另一条轨道，我是这条轨道，那么好，咱们一起往前面走。跟他打个招呼。国外的友人，你好，你好。虽然说咱们都是开小火车的，那就 Let's go， 直接高速来，走起来。他这不行哎，兄弟们，他这不是老司机呀，他没有我开的快啊。这是哪呀？地图的边缘，兄弟们，绕个圈圈。我们都是拉了很多的车厢，看到了没有？追上我，追上我！他的这台小火车的模样没有咱们的好看哎，对不对？哎，他怎么事儿？别掉队伍呀！你跟着我走，相信我，绝对没有问题。咱们顺着这条道再往回开，再给他摁摁喇叭。这是我们唯一沟通的方式，就是火车的喇叭声音，兄弟们。每人一条轨道，这样的话谁都不会妨碍谁。他怎么停下了？他好像知道这边有东西堵住他的去路，然后他绕了一下，看到了没有？他绕到另一条轨道，然后慢慢的往这边走，咱们稍微等他一下。这个火车不知道是谁放到这里的啊？你看他慢慢悠悠就开过来了。走呀哥们儿，你直接最大时速咱一起干就完事了，就70码速度嘛，这玩意儿又飞不起来。走，猛猛干，铁子，猛猛踹！哎呦，这大桥，兄弟们，我稍微等他一下子。这小子开车开太慢了，他就一直跟着我屁股后面，看到了吗？他也不超越我，那么好，咱们就带领他跑就得了。等等，哎，我得往前面走。不是，他后面还站了个人，啥意思呀？开着开着火车还能上火车头上站着？跑起来，跑起来，一路下坡没问题。你这还不相信你的车子吗？哎，对，怎么突然一下变这么快了？他赶上要给我超越了一样。哇，真够可以的。不是，这谁的车子呀？这完了，完了，出事了！这翻了一堆车子，全栽在这个地方了，兄弟们。